一段时间后，卢比茨仍然需要服用大量抗抑郁的药物来缓解病情，但医生称卢比茨的状况已经得到了好转，具备充当飞行员的条件。因此，卢比茨出院后重新开始了汉莎航空的飞行培训，并于2014年6月顺利被汉莎航空的子公司德国之翼雇佣，聘以副机长的职位，开始了他成为飞行员的人生。但好景不长，2015年3月，卢比茨的抑郁症再次复发，甚至比之前愈加严重。他开始看不到生活中的希望，并且时常活在自己的幻想中。基于病情，卢比茨被医生要求停止驾驶飞机，立刻接受治疗。而这种痛苦不仅折磨着他的精神，也在折磨着他的身体。他在治疗的这段时间会经常感到眼睛不舒服，可是医生检查后却告知眼睛很健康，不存在任何问题。但卢比茨却一直对医生的话存有质疑。随后他开始担心，因为眼睛的问题会失去飞行员这份工作，整个人变